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3年1月7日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72篇，列王记上卷第10章第1节到13节，以弗所书第3章14节到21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基督的疼。上帝疼世间人，甚至将伊的独生子赏赐予因，叫一切相信伊的未得到灭亡，反得到永生。这是伫约翰福音第3章16节的经文记载。讲到救恩，咱知影上帝对创世的时阵就已经应允要赏赐救恩啦。无论咱看见这个违背上帝旨意的亚当，或者是第一个杀人的这个该隐，甚至拿阿时期这的罪人，或者是伫罗得因所住的索多玛的人，亚伯拉罕甲撒莱，雅各约瑟出来记的摩西甲以色列人等等这的历史中，上帝一再展现伊的救恩，以及应允将来要将救恩赏赐予军队伊的人。上帝嘛伫无同款的时代，针对无同款的人的需要、无同款的情形，来赏赐伊无同款的救恩。但是无论是情形什么拢无共款，但是拢是同一个，因为上帝疼世间人，同一个原因。我若亲像亚伯拉罕甲3位上帝的使者伫遐画帕拉眼，因伫遐咧对话讲：如果城里若有50个无辜的人，你还阁要消灭全城吗？那么为着要救这50个人来赦免这个城呢，你一定袂将无辜的人甲有罪的人做伙杀掉，一定袂。你若安尼做，无辜的就甲有罪的人做伙受刑罚啦，一定袂。世界审判者一定是公正的。上主回答讲：如果我伫索多玛找到50个无辜的人，我就为着因来饶赦规个城。创世纪18章24节到26节所记载，对50个人来讲起，伫遐来画帕拉眼，讲甲剩45个。讲甲剩30个、40个、30个、20个，最后剩10个。上帝拢应允亚伯拉罕讲：我无要毁灭这个城。但是所罗门伫咧求智慧，伫上帝面头前，伊无求家己的利益。所以，因为安尼，上帝就赏赐予伊有恩典，包括国势、领土、人民。因为上帝疼伊，伫列王记上卷10章记载着外邦的示巴女王来求智慧，伊学了所罗门王以及上帝，伊安尼讲：愿上主你的上帝得到学了。伊立你做以色列的王，表示伊偌尼疼你，因为伊永远疼以色列，所以立你做王，互你会通秉公行义。昨咱有提到着主显节的读经分享，以及今仔日的经文诗篇72篇，拢有讲到示巴来敬拜上帝。这就是今仔日的列王记的记载。诗篇72篇第10节、11节，安尼讲：他施甲
正多数的君王拢要来伊来献礼物，示巴甲西巴的王也拢来献礼物。这个王要伫伊的面头前跪拜，万国拢要服侍伊。外邦的示巴女王也知影，因为上帝这尔爱所罗门王以及以色列人，所以就赏赐所罗门王有安尼互人行善的智慧，互以色列国会通来扩展因的国势。示巴女王又安尼讲。伊对所罗门王讲：“我伫本国所听到有关你的成就甲智慧是真的，但是直到我来到伫这亲目之友所看，这一切才真正相信。我所听到的还未到一半呢。你的智慧甲财富比别人甲我讲的还佫大佫较济。”你的某，你的妾是多尔幸运，你的仆人多尔幸福，因通常常伫你的面头前听你的智慧的话，愿上主你的上帝得到乐乐。伊立你做以色列的王，表示伊这尔爱你。因为伊永远听以色列，所以立你做王，互你会当凭公行义。上帝这么疼世间人，就将伊的独生子赏赐互世间。基督就是疼的代表。约翰一书第4章19节安尼讲。阮疼，因为上帝大声疼阮。以弗所书第3章14节到21节嘛安尼讲，因为安尼我伫天父的面头前来跪拜，天顶地下所有的家族拢是对伊来开始有的。我祈求上帝照伊的荣耀的丰盛，才着圣神赏赐互恁的气力。互恁伫内面的性命会当强壮起来。我阁祈求基督正着恁的信心踮伫恁的心内，互恁伫伊会听的内底有根基，通好互恁会通甲所有上帝的子民做伙来体会基督的疼，是偌尔长看关心。愿恁会通了解基督迄超越知识所会当领悟的疼，通互恁会当完全被上帝完美所充满。上帝会当运行伫咱的中间的大能，成就一切，超过咱所想所求的。愿伊伫伊的教会中间，并基督耶稣内底来得到乐乐。世世代代直到永远，阿们。基督的疼透过教会来实践，透过兄弟姊妹彼此的相疼来彰显，就亲像新的诫命所讲的，恁着真心、真情、真意疼主你的上帝。这个诫命中间第一嘛是上大的。第二个阿三亲像，就是伫爱疼人亲像家己。伊讲这两条诫拢是律法甲先知的总拳头。伊讲我要赏赐一个新的诫命互恁，就是爱叫恁彼此相疼。耶稣讲我怎样疼恁，恁着爱彼此相疼。恁若彼此有相疼的心，众人就要安尼知恁是我的学生。基督的疼就是要来彰显，要来实践伫现在的教会，伫众兄弟姊妹的信仰顶悬来见证出来。诗篇72篇，因为较长，则请咱家己来读。
感谢上帝疼阮，也透过耶稣基督的疼来疼世间。亲像耶稣基督教示阮，着爱彼此相疼，亲像伊疼阮一样。求主你帮助阮学习疼人，亲像家己，彼此相疼来迎神益人。感谢基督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免。